其实没有刻意想要打全垒打，那能够尽自己最大的能力帮球队尽一份力，然后想办法赢球。速球出棒被逮中，右岸野方向很深远哦 ，Cowabunga！ 在良好三位的情况之下，第六棒的林义泉打出了 solo home run。我们还是把每天该做的工作做好，然后让教练信任我们这样。林义泉打到中外野方向，要挑战第二次吗？大家都不喜欢输啊，所以今天赢球，当然大家都会看到牙齿。